每天在那呜呜囔囔，这种窝吧，我早就应验了。对，哪里的水都不养人。对，走。饮杯酒，冇洗杯，我中意走。你他妈会不会开车啊？行了行了行了，拉倒吧。找不着。算你小子跑得快，跑不跑得快的，你能给大家逗了？怪怪咱没有能耐，算了。等我以后发达了，我也买台好车，我吓死他。别扯淡，咱们可不能活成自己讨厌的样子。对，来个说句字，来走一个，来，站了。南哥，你要是有钱了，想买台啥车？不知道，没想。你呢？我呀，我指定整台大 G 啊，牛逼啊，都开大 G。胡逼啊，那老板都做大佬，开什么大 G 大 G 的？阿伟，那你呢？我呀，奔驰嘛，我只认识奔驰，真彪啊这个！来，等我发达，一人送我一台好车，谢谢大家啊！来，走。明天我就走了，等我回来。南哥，我们等你。不管等什么时候，咱都是兄弟。对，永远都是兄弟。匆流走，往事已不再回头，
心中留恋的只有兄弟和朋友。曾几何时，为梦想努力去奋斗，而如今我多想将你们挽留。我们拥有过欢笑，我们曾流过泪水，面对一切我们都装作无所谓。兄弟之间的情谊永远都不会觉得累，再苦再难兄弟要一起背。无论我的兄弟身在何方，心又向何处，没有拼搏，公司不是还有你的吗？一定要去。最近忙啥呢？能干啥呀？混口饭吃呗，整点装修。我最近办公室要装修，活全给你，算扶贫了。